记者杨兴汉台北报道，女神林明真回马来西亚过农历新年，她依照往年传统换上大红的旗袍到亲戚家拜年，更不忘 PO 出与妈妈的合影，开心谈到娘亲要一直健康美丽，祝大家恭喜发大财。母女俩看来就像是姐妹花，让不少粉丝留言狂赞。林明真去年推出全新 EP，他年前接下30多个商演活动，农历年终于有时间回马来西亚陪伴家人。孝顺的他准备了大红包，跟家人也安排好了欧洲旅行，要带着最爱的妈妈出游。他平时工作离乡背景，总要到过年才有时间与家人团聚。谈到这次的假期，林明真笑说，计划到葡萄牙、西班牙旅行，至少会带上2个礼拜。女神林明真回马来西亚过农历新年。记者陈一宽社，林明真影歌双栖，事业大丰收。记者陈一宽社，林明真左迎接新年 PO 出与妈妈的合照，翻社脸书。